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76人今天109比122不敌篮网。赛后 The Athletic 记者 Shams Karanir 报道，76人得知今天的比赛有一位76人球员新冠检测为阳性，全队今晚将在纽约城就地隔离进行密切跟踪。 ESPN 记者 Walsh 报道，塞斯库里的新冠检测为阳性，76人是在临近比赛开始前才得知检测结果。小库里立即进入单独房间隔离，之后独自离开球馆。小库里因为左脚踝酸疼缺席了这场比赛。篮网将继续飞往孟菲斯参加明天和灰熊的比赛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。